周报，周报今天的金句我们来看一下啊。这是我今天要分享的信息，我们一起来。哀痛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安慰。再一次来，哀痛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安慰。哀痛，你会喜欢处在一个哀痛忧伤的环境吗？之下吗？不喜欢，我们都喜欢一个非常轻松的愉快的这是我的老师他一生在追求的，真的就是很轻松很愉快，因为在嘻哈欢笑之中朗朗秀一出来表示他是幸福的人，假如真的能够从心里笑得出来，那种能够从心里笑得出来表示你现在是平安的，但是有一些人是嘴笑脸笑心不笑的，脸笑里面是痛哭流涕，离开人群跑到自己的房间就痛哭啊！我亲爱的朋友，信仰希望有一种力量，我们都不希望忧伤的环境，但是有一件事情我们不能够忘记，我不断在引用我们的前人留给我们的话，人生不如意怎么样，你能够丢掉这个不如意的整个大环境跟内在的环境吗？可能吗？我很担心有人来信耶稣就是为了来信耶稣有平安，来信耶稣闻到我来信，来信耶稣我的人生就很亨通顺利，然后来信耶稣一切都 OK。我很担心有人来信耶稣，他的信仰就定睛在这里，他忘了，不管你是不是基督徒，飞机从上面掉下来，非基督徒也死，基督徒也死，隔壁的车一个落过来死，基督徒也有人死，非基督徒也有人受伤。我很担心有人说啊，在那年代我感谢主，我因为我信耶稣，所以别人死了我都没有死。我很担心有人在灾难中说出这样赞美上帝的话。基督徒一定要有这样的信仰，从求平安，要知道求平安那是妈祖的信仰的起步而已，所以假如有人来信耶稣，他还停留在我信了耶稣之后我马上有平安，我信了耶稣之后我的事业我的人生就变得很顺利很亨通，因为我是一个门徒的人，上帝与我同在，我什么都不会遭遇所有的灾难困难。OK， 这样的信仰可能是信仰的第一步，非常粗浅的第一步。但是我不希望你已经在教会成为基督徒20年、30年，你已经成为教会的执事、长老，你还停留在这样非常初步的。这样一位上帝，他要带领你，不管你是谁，他要一步一步带领你从生活的现况，不管你是谁，你的现况就是如此，但是你开始从这样一个浑浊的不如意的环境，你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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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出去，你的环境可能还继续，你的爸爸妈妈还没有变，他还是你的爸爸妈妈，唠叨的还是唠叨，管严的还是管严，你周边的婚姻的状态还是一样，你的事业一样，外国人你心里还受了所有的明天经济都转好了，不可能的事情。但是非常重要的是，当你有了这一位上帝之后，你的心稳定下来，你的心开始会有一些转化。
我们说山不转，什么转？路转。路不转，人转。开始为这个转动，但是这个转动，请记住，不是外在的山动，是你自己开始动。因为你开始有了一个活泼的灵之后，你会发觉许多事情在改变，很多事情在改变。所以一切的动员从这一位信耶稣的人开始，这一位有上帝的同在应许的人开始。所以请问人流泪的时刻好不好？不一定。我很喜欢会流泪的人，假如一个不会流泪的人，我会怕他。因为会流泪的人常常是有救的。今天在这里，忧伤的人，忧伤的人有福了。就像是从这里开始，忧伤，每一个人不喜欢忧伤，但是圣经有这样的应许说，忧伤的人有福了。到底他在说什么？希望今天完了之后，我们能够带着这样一点点的门徒的态度走向，还是甚至我们的环境还是那么混浊，但是你有一点点新的亮光，新的方向。你自己本身有忧伤的经历之后，你才能够体会到旁边现在忧伤的人他的恐慌。你要先有经历。你若家己袂晓塞车，然后那个我们大人安在辅导网怎么塞车？不可能。你有没有看过那个不会打自己未曾下场打拳击的人，自己未曾下场游泳的人，然后他在做游泳教练、拳击教练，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你要成为那一方面的，整个环境是困顿的，你能够。你要自己先走出来之后，你才能够陪伴身边有太多人是这样的人，所以这是一个基础，这是一个基础。所以圣经他在肯定说，不管你是谁，人生每一个人他的人生他都处于一种不如意的状态。上帝的子民啊，你要先肯定这个不如意跟你的关系，不要老是流着泪埋怨上帝。上帝啊，我为什么会遭遇到这样的难题？为什么我信你那么久，这个难题还在困扰我？我告诉你，尝试从感恩跟应许的角度来领受。所以我在这里说，能在困境中流泪求救的人有福了。在困境中流泪然后出来求救的人，我们当中有没有人，你生命的转化是因为开始求救，你的人生开始有了转化，有没有？有哦。我跟你说，真多人真惊人知伊的困顿，很怕，很担心，他有的事情他不敢告诉别人。我要请求所有的朋友们，在教会你一定要，你真的你要好好去寻找，在教会里面你一定要找到几个人是你可以放心的，你有什么事情真的就去求救他，有人会陪伴你，会倾听你，有人会与你一起祷告，有人会给你一些信仰的粮食，给一些信仰的勇气跟信心。所以求救，我很担心有人看到他的先生来求救，太太就回去骂他，太太来求救，先生就知道了就去骂他。我们怎么可以把我们家里的事情告诉别人？怎么可以把我们爸爸妈妈的事情、孩子的事情告诉别人 ？No， 找到你可以信任的人，因为你开始踏出来求救的时候，你的希望就在那里，搞不好就在那里一步一步往前。那个门就一直一直开打开，能拿自己的流泪经历去帮助别人的人有福了。所以自己的流泪的经历是非常重要的。
我们再把这不同的经文，我们再来念一遍，好吗？预备，来。哀痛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安慰。这里说哀痛的，肯定这个哀痛的，他们得安慰。再来，忧闷的人有福气，或忧闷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受安慰。忧闷，受安慰。来啊，这是华语的第三。来，为罪恶悲伤的人多么有福啊！上帝要安慰他们，为自己的罪恶，为自己的软弱忧伤的人，悲伤的人是有福的。上帝要安慰他们啊！英语的我们来一遍，来 ，Blessed are those who mourn, for they will be comforted. 让你 mourn 的忧伤痛苦当中的人。他们是 blessed， 他们是蒙上帝赐福的，因为他们会得安慰。所以到底在这里说忧伤的人，这是一个负面的状况，这是一个悲惨的状况。为什么圣经特别是耶稣，这是耶稣亲自说的，他说了许多什么样是有福的人，有福的人，有福的人。那他在这里说忧伤的人，第一句话我说，对自己的罪，对自己的软弱，对自己的不足有自觉而为此感到忧伤的人有福了。这里是应该看来是自觉，叫这里要练习自觉，自觉自己的不足，自觉自己的软弱，自觉自己真的是犯了过错了，我自觉我对不起你。我想这是修复我们两个人关系的第一步，自觉。很多时候人伤了别人，他自己还不知道，当事人来提醒他了，他还说我哪有。那他练习这个关系要怎么修复，那是很难，因为对方一点都没有自觉。很多时候父母亲在告诫他的孩子，你应该要多学习啊，你的专业不太够。我哪有，我不错啊，我不错啊。没有自觉的人，但是对照面试，有一些人他一直自觉自己是不足的，你拿一个开心，不管自己再辛苦，他都努力去充实，你努力去学习，努力去，然后去跟随那他心目中可以仰慕的专业人员，他自觉。我告诉你，我希望当我们在教导自己的时候，你要有这样的基督徒，你要有这样的一个人格品位，你要不断表现自己，我在这一方面是不足的，我在那一个方面对自己的不足是有敏感性的。我们对孩子也一样，我一句话伤了孩子，你要有这样的自觉，赶快过去，然后跟他说对不起，我刚刚那一句话，对不起。主耶稣说有这样一种自觉，为了刚刚一句话伤了别人，一句话说的错误，一个态度，错误的态度对别人造成负面的影响，有这种自觉的人你有福了，上帝要安慰你。为什么现在不是说你有这样的软弱，有这样的错误你就有福，不是停留在那里，是从这个自觉开始之后，这一个有自觉的人他开始会想做一些什么事情。主耶稣说这样的人有福了。我不知道在我们当中有谁有这样的经历，你的一个错误的决定，你的一个错误的承诺你承诺了，但是你一直没有去完成。在这几年当中，你在我们当中有得罪了什么样的人？那你一直你知道了，很多时候你有一些人根本不知道。假如今天你知道了，我希望你能够为此在祷告的时候，上帝啊，对不起，求你原谅我。然后在这个第一步之后，你再找一个机会到他的面前。那等我们多做了这几个步骤之后，主耶稣说上帝来安慰你，
你的过失，你的不足，上帝会加添你，会安慰你。因为你向前走了那一步之后，很多的隔阂，很多的误解，很多的放在心里的伤害，别人就会说啊，都过去了，没有关系的，没有关系的。我也是很软弱的，啊，我们人都不完全，所以没有关系。因为你已经到我面前了，我们这件事情就说清楚了，过去了。所以，亲爱的上帝的子民们，在这里主耶稣说的，忧伤的人有福，忧伤的人会得安慰。他的第一个，我对这一段经文我的理解是这样。所以恳求上帝帮助我们，特别假如你希望在属灵的环境里面，在教会的团契里面，假如你有这个意念要成为别人的陪伴者的领导者，你务必要有这样的自觉跟敏感性。我是软弱的，所以我需要充实。我是不足的，我不能以我已经学到的那么一点当作满足，当作绝对。 No， 我们应该学习哲学之父苏格拉底。他说他一生所认识的只是什么，海边的一颗沙。能够自觉自己有限的人有福了，能够自觉自己不足的人有福了。我们整个社会充满太多自以为自己太满足的神是太，然后很多时候讲话都讲得太满了。我们在这里，我们自由自己有这样的，身为一个领导者有这样的一个自觉，然后他能够去陪伴有一些人，他犯了错，他也认为他自己有软弱了，他告白了他的软弱之后，这些曾经有这样一个经历的领导者陪伴者，他很容易回过头来的时候跟他感谢主，你能够有这样的一个自觉，你能够在上帝面前承认自己的不足，感谢主，这是你成长的开始。自己有过去有这样的经历，今天他才能够成为别人。所以父啊，我们感谢上帝，上帝他如何允许我们包容我们，我们用这样的心态来包容陪伴我们身边的人。所以我想这是一个领导者，教会的一个领导者我们努力要做的。第二，忧伤的人有福了。第二个层面是为救赎他人而哀而伤心难过的人有福，为了救赎他人，为了帮扶他人，当然是为自己，现在是为了帮扶他人。真的，我们看到有许多人，我们认识的朋友、亲戚、我们的邻居、我们教会、我们团体、我们华语礼拜这里的人，有人现在生活的情况，现在他的属灵的阶段，现在他还是用非常的负面在看待人事、人间事的每一件，我们看了我们会很难过，我们为他难过，因为他已经那么久了，为什么还常常用马祖的信仰在看待事情，在解读他身边的事情。很多时候人的困难，有时候人的那个悲伤难过，人一直走不出他关系层的冲突，就是因为他永远还是站在他的位置，不管他的信仰几十年，他还是老我，就是老我。我们会为他，常常在我们听到他的声音，他的苦闷，但是他的原来的思想、他的面貌、他的态度、他的行为模式都没有变，会为他难过，为他焦急，然后想尽办法要如何带领他。所以这个门徒忧伤的心灵能够门徒是第二个层次，是为他人，为了帮补他人，为了唤醒他人，
让一个在困顿中的人、忧伤中的人，他能够有机会走向欢喜、快乐、平安、感恩。OK， 因为一个人个人的心态变了，很多的东西都会变。但是这一个人还停留在那里，怎么办？上帝啊，求你帮助我，有这样的智慧来帮助他。在这里，我们看到，亚伯拉罕，一个人，上帝说，我要使人因你们，你要努力，你也要努力，让你的人生成为别人的祝福。所以使人因我们福，使人因你们福，是你成为一个上帝的子民非常重要的生命的一个坐标、座右铭。要使人因你们福。那亚伯拉罕从上帝来领受这样的应许，你这样做了，我要高举你，让你的子孙，你要到最后为止，以色列一个国家，竟然就是亚伯拉罕他的子孙。一个人的门徒，一个人跟上帝紧紧的契约，然后他的子子孙孙。所以亚伯拉罕的一生，他也发生太多太多的事情。亚伯拉罕本身他也有犯了许多的错误，但是有错误的人，他勇于在上帝的面前认错。有软弱的人，他还努力在别人的过失上，他为他们担忧，他为他们效力。然后上帝说要毁灭所多玛，亚伯拉一直在求饶上帝啊，那里面有几个字，还有几个义人，你真的不能够体谅那里有几个义人，你真的要把整个城镇通通毁灭吗？上帝说，亚伯拉说，那你假如有五十个，上帝说，假如有五十个义人，我不毁灭；四十五个，有四十五个，我不要；三十个，有三十个义人，我也不会；十个、五个，亚伯拉罕能够为了整个城镇的人的安全，他在上帝面前勇于跟上帝 bargain， 他在关心的是为了别人。他在为别人的安全忧伤、烦闷，然后他在努力争取之后要付出行动。为被钉在十字架上的耶稣，他在呼求的时候是什么？父啊，赦免他们，已经被钉在那里了，被害死在那里了，他还能够为众人，上帝啊，不要把这个惩罚临到他们，由我来担。所以我们在祷告的时候，常常会在唱歌的时候，我们常常会说，耶稣他背负我们的罪，为耶稣能够除去我们的罪，就在领受他在十字架上，他跟上帝的对上帝的请求，神啊，天父啊，求你赦免这一些人，赦免他们，因为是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当我们的父母亲他衰老的时候，他很多时候他衰老所说的话、所做的事，他自己本身不知道他的伤害性有多大。父啊，求你让我能够有更大的包容跟爱心、耐心跟接受我父母亲、我的孩子们在这一个阶段他所犯的，他们真的不知道自己所做的是什么。恳求你让我，所以这样的祷告的人，他不是在马上在祈求上帝，你要惩罚他，你要改变他，不是，可能都是从第一人称开始，从我开始，我能够包容，我能够体谅，我能够原谅，我不跟他计较，然后等候，我愿意跟用加倍的爱来陪伴，希望有一天这一块石头也被改变了，希望有一天这个人他也能够在各种经历之后，他变得更成熟。保罗为骨肉之亲，请问，假如你是一个属灵上愿意不断成长的人，你能够为别人，为分担别人，为帮助别人，陪伴别人，
你开始在为那一些你所爱的人的灵魂，你所爱的人的人格，你所爱的人的人生，能够得出走出他们的黑暗，走出他们的忧伤，走出他们的埋怨，你能够为他们做一些什么事情吗？假如你没有为他忧伤，你没有为他祷告，你不可能帮助他的。很多时候我们还活在自己的堡垒，安全的堡垒，还没有走出去，因为你为他焦急的那个心态都还没有出来。所以你真的能够救到他吗？耶稣说，先在这里培养你自己对他的负担，你要为他祷告，你要为他焦急，心焚如火。所以忧伤的人有福了。假如你真的会开始为他祷告，假如你真的开始打开你的心胸，能够希望能够为在他身上留下一些美好，他的生命能够转化。假如你能够天天把这件事情摆在祷告，摆在你的心里，然后你开始有这样的，然后付出行动，你的祷告跟行动马上会变得不一样。所以保罗说，无论得时不得时，我们总是要传福音。要传福音是什么？就是为别人的生命状态，我在焦虑，我在忧心，上帝啊，帮助我，给我智慧，给我机会，我愿意为他做什么。我想这是第三个层面。忧伤的人有福了。为什么忧伤？为了接续耶稣的祷告，为了接续耶稣一生他所传的道，他所做的行为，我们要接续耶稣所说的、所传的、所做的每一件事，都是为了上帝的国的降临。当耶稣医治一个人的时候，当耶稣把上帝的国的道传扬出去的时候，他传做到无名无节，更无时间人吃。有人说他这一个人发癫了，哪有人？耶稣不是耶稣喜爱，只是当耶稣无论走到哪里去，就有一群人，就像羊没有牧人一样，就像那个饥渴的羊，他们切切的渴慕。所以面对这一群饥渴的人，耶稣他能够为了他们，他牺牲自己肉体心灵的需要。所以忧闷的人，他是为耶稣，是为了整个上帝国要如何临到这个个人，临到这一群人，临到这个地上。所以上帝的国度，请问外面的世界是魔鬼的世界还是上帝的世界？请问外面的世界是魔鬼的世界还是上帝的世界？我要请你有这样的信念，我要请你有这样的信念。宇宙万物是谁的？拜托啊，宇宙万物是上帝的，不属于魔鬼的，知道吗？外面的人虽然他不信耶稣，请问那些不信耶稣的人是上帝的宝贝还是魔鬼的产业？都是上帝的产业。每一个生命，假如我们告白，每一个生命是上帝的创造，每一个生命都是上帝的宝贝，就是因为每一个生命那么宝贝，上帝才差他的独生子耶稣为他们而死，为他们焦虑，是吗？就是因为每一个生命那么宝贝，我们说耶稣为我而死。耶稣不止为我而死，耶稣只为那些信他的人而死，还是为世上的每一位？世上的。所以请记住哦，我完全没有办法接受有一些教会，有一些牧者一不断在宣告说这个世界是邪恶的，这个世界是魔鬼的。 No， 那是上帝的世界，只是有人迷失了，有人不懂，他不懂得他呼吸的空气是上帝的恩典。当我们唱了一首诗吗？什么叫做恩？ Grace，
人恩典就是白白的给，阳光上帝白白的给你，生命的每一个基础是上帝白白的给你，因为上帝爱他们，不管你是不是告白，我是你的天父，告白的我爱你，太阳给你，雨水也给你，没有告白的我还是仍旧爱你，爱到有一天你觉醒了。真正的有爱心的父母亲，不管听话的你啊也爱，不听话的你还是爱，爱到有一天当不听话的转化成为听话的，那个叫做爱的呼唤，这是我们的上帝。所以外面的世界也是上帝的世界，我们在努力的是把这个上帝所造的世界，借由一群有心的基督徒，借由一群有共同梦想的基督徒，我们带着使命要来转化转化转化。所以就是因为这样，那么多的宣教师，他们把爱把资源用他们的生命用他们的行动带到台湾来，所谓的宣扬上帝的国，就是带着那一个远见，带着那个呼召，走到未得之民，奉着上帝的名去为他们服务。而耶稣他在关心的是整个，所以我们看到三月份又来了，三月份彰化这里会遇到一个什么大的事件？妈祖又来了，妈祖来带来平安吗？妈祖还没有带给人平安之前，一到彰化来，泡啊棒啊那空气已经这么恶劣的空气，又加上这个整个沿路，然后他棒泡啊，更是把它棒到暗时搞掉，他放到几点？10点、11点、12点、1点、1点半、2点，还有人在放。妈祖来还没有带给这一个城镇安宁平安。这里已经有太多的械斗，这里已经有太多的污染，实际上这个污染更加被污染。所以基督徒呢，我们要不要为这个担忧？我们能不能接起另外一种行动，不只是在跪在那里祷告？我告诉你，跪下去祷告，起来就要行动。但是我们常常以来我们做了什么？我们都是默默的承受。 No， 基督徒要勇说我要改变，这是从耶稣那里学到。这整个社会的转化，要让上帝的国降临在彰化，如同在天上的美好。所以这是为什么？所以假如有你听到有人在对你 complain 说，哇，我们教会的王牧师他很喜欢掺杂政治，很喜欢这个社会的运动，他很奇怪，那周牧师不好好在教会里面祷告读经啊。我告诉你，我跟别人不一样的就是我接受了这一点，把转化关心整个社会，让上帝的子民能够在哪里有一个更美好的生活环境。我从年轻到现在，我不断在付出，我为了你的孩子，我为了你家里的每一位，希望有一天这里的空气变得更好，希望他们面对夜考的时候、联考的时候，在那里没有半夜没有鞭炮声。我为家里的有那么多的宝贝婴儿，他们半夜不会被吵醒，因为这个都是不应该，我们要把它。所以我来彰化之前，我在台中，我做了一件事，我跟胡志强的官司我打赢了，你知道吗？你不知道吗？胡志强市长他计划在大安海水浴场那里，那已经荒废一片，他要在那里盖一个全世界最大的妈祖庙，妈祖像。那个妈祖像也在福建叫人做好了，那个妈祖园区那么大，已经都规划好了，马路通通做出来了，那个妈祖的基座都做好了。假如你上网，现在上网还可以查到，那个
大安妈祖妈祖园区，整个通通做好了，你知道这个预算都做了，议员们在那里炒地皮都炒了。就在那一年，最后最关键的那一年，已经都完成了，整个手续通通完成。还我当台中中会的教社部长，我开始发动抗争，我开始发动到市政府去，然后，假如你上网去看，你也看到我跟胡志强市长，然后跟他的副市长跟一群人坐在那里谈判。所有的人都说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真的是不可能。但是各位，你现在去看看，那个马祖园区的案子死掉了，完全死掉了。我打官司的时候需要律师，我打官司的时候需要钱，没有一个单位愿意出一毛钱，我就是自己去想办法。啊，所以你进到我故事馆的那个旁边，就看到我贴了两张纸呢，在那里，那就是我告胡志强市长的法院的通知单，把这个案子挡下来，因为他最后没有选上，新的市长林佳龙市长不敢动，因为这是有抗争。这个是有抗争，这个是有告诉，所以新的市长又跟我们比较亲近，他就把这个案子完全搁下。你知道我害了多少人，你知道吗？那妈祖像现在还在福建，那炒地皮的人他们都投资了一大笔的钱，他们现在地皮都掉下来。那十几甲地现在荒废在那里，可以重新再把它变成另外一个公园，但是不是妈祖，不是全世界最高的。各位，我们如何能够用行动来转化整个上帝的国度？这是耶稣在做的。他不止个人医治个人的文盲，他不只是医治个人，我想他一直在做，让爱传出去。我告诉你，亲爱的朋友，在你的生命当中有太多的忧伤，请把你的忧伤转化、转化、转化。你的父母亲遇到事情，你的先生、你的太太遇到事情，你的孩子们遇到事情，我告诉你，不要用单面去看。请问一个人遭遇困难的时候，你要埋怨上帝，还是会流着眼泪对上帝说：“上帝啊，你的意念高过我的意念，我不清楚现在的情况，但是恳求你帮助我们，让这一些苦难，让这一些不顺遂，明天转化成对我们的帮助。我们有没有这？我们能不能做这样的感的，流着眼泪，带着信心跟要得？”应许的祷告，还是只有埋怨？我希望你能够只跳过埋怨，因为那个顺境的时候感谢，逆境的时候埋怨，那是妈祖的信仰。我们有一首歌是顺境的时候要欢乐，逆境的时候还是要欢乐，顺境逆境都要欢乐。这个就是因为在那里，只要你信心够坚定，不管发生什么事，你还是对上帝坚信不疑。我告诉你，那每一件事情的发生都变成一种锤炼，锤炼，锤炼，一种打击，打击冲，打击冲突，恐慌不安，求救，然后大家一起来，大家一起来。每一次的痛苦都会让夫妻更紧密，每一次的痛苦打击都会让家庭更团结。但在其中有几，无论如何一样，就是要信心、爱心跟盼望不要丧失。你们要说阿门吗？阿门。这里哦，因为时间不多，啊，我们一起把这个叫经文读一下就好了，好吗？希伯来书12:11-12节，预备，来。
反管教的事，当时不觉得快乐，反觉得愁苦，后来却问那经历过的人，结出平安的果实，就是义。你们所以你们要把下垂的手、发酸的腿挺起来。这里有管教的事，管教只要你信心坚定，管教之后都会转化成美好的。OK 啊，来，来，我们再把这一段经文读一下就好。对，来，耶稣转向他的门徒，对他们说：“贫穷的人多么有福啊！他们是上帝国的子民。现在饥饿的人多么有福啊！你们要得到饱足。现在哭泣的人多么有福啊！你们将要欢乐。”奇怪，耶稣的话充满了这个冲突性，逆理二道词。但是不管怎么样，越难懂的应许，你越要去把握住它，它里面含有太多太多丰富的上帝的国度的奥秘。那在这里有一个贫穷的为什么有福？我告诉你，在这个世界上你可以看到两股力量，一个是非常优秀的家庭出来的孩子，这当中有一些人成功了。你也可以在社会上找到另外一群人，非常贫苦出来的孩子，现在也成功，对不对？非常优质、经济力非常好的家庭，他们的孩子有一半以上是没有出息的，困苦的孩子也有一半以上很难过的。但是有少部分几人，这里有只有少部分几人。你说到底苦难是好还是坏？很多人会感谢说，感谢上帝让我年轻的时候吃了那么多的苦，我现在才能够才会这个也会做，那个也会做，这个也会做，那个也会做。所以贫苦不一定是不好，眼看不好，但是上帝有一种力量，它会让你转化，它会让你 upside down， 就是翻转，上面的会掉落下来，下面的会爬上去。所以假如你是在下面的，你要好好去啊，带着欢喜快乐心来蒙受这个。假如你现在是在人生的胜利组，我们要真的要恳求上帝，上帝啊，求你保守我，保守我，让我跟我的孩子，让我跟我的家庭能够好好的谨守这样的信仰，让他们一代又一代谨守这样的信仰，用这样的信心来蒙受未来更长远的福气。那个福气从自我的自觉不足，到关心别人，到一起参与整个社会的门徒。No cross, no harm。 所以在这里忧伤的人有福了。我们也希望这个你现在的忧伤苦闷能够未来有一天上帝会让你变成你的骄傲。所以我常常说，人生要有一个态度，流着眼泪怎么样，带着微笑，吹着口哨继续向前，流着眼泪还要带着微笑。为什么会笑得出来？因为我相信 God has I believe， 我相信。流着眼泪还是带着对上帝的应许的深信不疑，所以就还可以吹着口哨唱着马老师讲给你的新的歌啊。所以但是很多时候唱新歌的人啊，两年三年之前你唱的新歌都不见了，没有关系啊。所以你要唱起来都是激动啊。现在呢，你现在新旧都会唱，新旧都会唱，要能够这样子就很好。只有唱旧歌。OK， 我们是新的旧的，我们可以融合，好。来，我们再把这个读完，我们就该结束了，因为我们还要。
OK， 来把这一段的经文，这是应许的经文，好吗？预备，来。不但如此，就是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的，因为知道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盼望不至于羞耻。因为神所赐给我们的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我们心里。所以这里患难会忍耐，忍耐会老练，老练会盼望，一步一步。所以还是要用流着眼泪，带着微笑，唱着歌，吹着口哨，吹口哨唱歌，整个选一个哈、哦。前面有更美好，所以我受苦是比我有益，不要使我学习上帝的命令。很多时候人是在受苦中才能够再赶快再回到上帝面前的，受苦本身有一种呼召的力量。愿上帝的爱与你同在，你没有倒下，你会领受将来更美好的福气。忧伤的人有福了，你会必得安慰。一起祷告，愿上帝的力量，愿上帝的亮光，愿上帝的安慰，愿上帝所赐的勇气、信心，永远与每一个人同在。愿上帝你住进我们的心里，我们就紧紧地守住上帝的脸，我们一天也不要放掉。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